德老师今天又带你的爱车来到我们棚内了。是。我们上次提到说，我车买来之后呢，其实即使我很仔细的检查，还是有些问题嘛。百密必有一疏。对，还是有些问题。然后问题解决之后呢，还做了点小升级。是啊，性能提升了许多呢，而且你的避震器也稍微改了一下。是。我们上次提到说，还记得吗？哈，上次哈稍微前情提要一下哈，它本来是原厂的避震器呢，套上改装的弹簧。那改装弹簧很硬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原厂避震器太软了，所以撑不太住。对。那后来呢，我改装弹簧保留，然后把避震器，你看这都拆下来了嘛。车上是改装避震器，等于说改装弹簧对改装避震器，开起来性能超棒的。对，就是因为主要就是因为那个民权大桥那个坑它让你找到原因了。没错哈，然后弄完之后呢，其实上次录影完过1-2天吧，发现糟糕。怎么觉得前面有点扣扣的声音？扣扣的声音在车头的地方吗？对，尤其是比如说我们知道这个停红灯哦，红灯前因为大家都会刹车嘛，对，有一些呢柏油路面哦比较不好的话，那个地方会有点越到这个停等线的时候，路面会有点小小的起伏，有没有？因为大家在那边刹车嘛，那个地面受力很大。对，只要到那种路段的时候，我减速的时候会觉得前面有点扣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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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不能忍受嘛，对不对？这是什么声音啊？对，那我想百思不解，怎么会这样子呢？哈，好，我们先开引擎盖看一下。所以一旦听到异音有扣扣扣扣扣的声音，庞德老师的耳朵没有办法接受，他就开始找原因了。我们才讲说避震器呢，之前没有弄对，我把它改正了，觉得很开心嘛。那怎么会有声音呢？当然了哈，整个轮子在上下移动的时候，整个悬吊架所有的铁套啊。合上头啊，甚至避震器筒身都可能会出声音嘛。但是我们搞车搞很久了，小凯应该很内行嘛，对不对？比如说听到咕噜咕噜呢，大概是避震器本身可能内部油压什么有问题哈。对。如果听到扣扣的话，大概是一些铁套类的，铁套类。但如果咚咚的话呢，可能是橡胶类的。所以声音还有差别就对了。你金属敲金属一定声音比较清脆。是的。那橡胶敲金属的话呢，大概就比较沉。对，比较沉。那如果橡胶敲橡胶的话，那就更沉嘛。所以大概做一点判断哈。那我底盘有再撑起来看一下，绝对没有什么异状，铁套、合上头都是好的。那唯一怀疑就是上座，这个地方叫上座。就是避震器它顶到车体的部分，这个地方叫上座。在这个地方哦。好，那我们回来看一下哈。所以你的避震器上座，出现扣扣扣扣扣的声音。对，我们看一下哈，因为我们看一下哈，这个哈，这个是原来换下来的哈，这个换下来的哈，你看，就是它有扣扣扣的声音。就这样装嘛。你看哈，我们仔细看一下啊，这个弹簧是套在外面。对。弹簧顶这里，对不对？然后你上下运动的时候，呢，靠中间这个芯，你帮我往下压哈。好，这样子哈。靠中间这个芯去拉住这个弹簧，让它不要弹簧咚咚咚咚咚，这样不行嘛？那一下拉住就阻你的作用。要有旋律的。对，好，那看到这里大家懂了哈，翻过来看正面哈，来，好，并且我们先放下来了哈。好，你看上座的意思，第一个我刚才讲弹簧的底部套在这里嘛，然后中间的芯呢插在中间的位置锁定之后呢，大家仔细看，关于你看得到吗？里面是不是有黑黑的橡胶？有没有？一点点有一点点黑黑的橡胶哈，这个橡胶就那个芯在拉扯的时候呢，稍微有一点点的苦胸啊，你不能完全没有任何间隙，哇，那车子会很硬，噪音很大嘛哈。但是呢，你看我这个是 F10的哦，我再拿一些以前比较旧款的车，这橡胶是不是好大一个？好大哟，好大，对不对？这是旧的，就对了。对，这比较旧款的车比较大一个。那新款的车，它这个双 A 倍的哈，它里面橡胶只有一点点而已。也就是说呢，显然呢，橡胶只有一点点，当然比较容易断裂嘛。是啊。对啊。然后我刚才讲说，它原来原车是原厂避震器嘛。对。那这个橡胶主要是吃这根芯的力量。那原来原厂避震器它很软嘛，所以呢，它用原来的没声音。然后呢，庞老师家里环境比较不好。当时呢，没有把上座一起换新。你本以为它还堪用？我觉得应该也可以，我都堪用，把原来的上座装回去。然后呢，因为筒身变成是硬的，我跟你讲改装的，所以显然拉几次之后，这个橡胶受不了就裂了。对，所以你眼睛看，其实你看，像这个是换下来，看不出来。其实你看也还好啊，没怎样啊，对不对？但在拉扯的时候，它应该就会出现一些缝隙出来，所以出现噪音。所以那个咔咔咔的声音，对，那扣扣扣换的时候当然就好了。那你说我换哪一种呢？我换这个叫做台湾鸟。台湾
鸟，我只听过山顶鸟，没听过台湾鸟，这是什么鸟？它这个是原厂的哈，原厂新车到现在的，但是我换那个，对，台湾鸟什么意思？就是说，因为其实我们知道原厂他们车厂自己不会做零件嘛，都是所谓的 OEM 厂供应的。对，那其实 OEM 厂里面也有分为这个名牌或者仿冒啦，或台制等等的。那怎么看呢？对，那一般的这个在原厂哈，我举例一下哈，比如说我现在拿这一支哈，不见得上座而已哈。你比如说这一支下控制臂，对，好，你看哦，从这边扫过去哈，你看 BMW 原厂键，哦，一定打上这个 logo， 它要打原厂键，然后呢，再往这边扫过去，哦，左边扫过来，你看。TRW 什么叫 TRW 什么东西啊 ？TRW 就是呢，除了这个鸟牌德国鸟牌之外，另外一间德国的也是供应给 BMW 供应商叫 TRW。所以呢，这里你看到2个料号，一个是 TRW OEM 厂的料号，一个是原厂料号。其实东西，但我不能说。我保证一定一样，因为是原厂会说一定不一样了。但是以我们业界在处理，我觉得应该是一样。它不一样，就是有一个打上 BMW， 一个没有。这是你讲，不是我讲的。是我讲的。我们再举例一下，比如说这个刹车皮，动阿普，大家常在换哈。去原厂换很贵，动不动可能光前轮就破万哈。光一个刹车皮前轮就破万哦。那你去外面的坊间，可能去小坦那里弄啊，也是双 B 的车啊。那刹车皮多少钱？我问一下。连工2500哈，那仿冒的吧？什么连工啊2500，对，不好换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就来细深究一下哈。比如说这一片好了，这一片呢，你看这里是不是有 Mark 了？有那个 BMW Mark。BMW Mark 打下去，这个是原厂料件哈。然后呢，再细看，我们细看这里哈，这里面有 Texta， 然后 T4155FF 的料号，这跟该那一只控制臂是一样的。对，就是呢，刹车皮 BMW 自己也不做。Texta 做的，它也有它的零件料号。那小坦帮你换的呢？我举例了哈，它就是外面拿这个 Texta 这个料号绝对没问题哦。对，跟你这片有打 Mark 的东西是一模一样的。但是呢，我们倒不是说你原厂的一定怎么那么贵，因为坊间我们坦白讲，有仿冒的。有仿冒的哦，也有卡比的。对，那你今天如果说你确定你在外面拿到，虽然说没有这个 Mark， 但是呢，它不是仿冒，它是真的 Texta 的正品的话，我认为是没有问题的，只是有风险，外面有假的。对，而且没有保固而已。对，那就原厂的话，原厂它有 Mark 的，然后呢，它这个东西一定是正品嘛，就不会有问题哈。所以呢，我换那个台湾鸟，意思就是说，台湾也有做一个哈，跟德国鸟的 Mark 很像。但是它是台湾制的，所以一般称为台湾鸟。但是价钱上面，那我为什么这样讲？因为车有点年纪了哈。如果说我现在车是大概5年内的新车的话，只是过保固，我想我就真的会换德国鸟。好，比如说一个零件哈，原厂有打 Mark 的，好，可能要8000、1万好了。那德国鸟大概5000到6000左右，台湾鸟呢2000有找。但是其实用起来，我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两样了。是的，对。那我今天特别拿这个，就是说。如果呢，有些车友他们跟我讲，庞德，干脆一次升级嘛，这个叫3D 鱼眼上座，哇，好厉害，光听名字就很厉害，对不对？光听名字很厉害了哈。它这个呢，不仅说你看哦，可以这样子，好，或这样子，这什么意思呢？原厂的不能动嘛，对不对？原厂就是在圆的正中央，能动跟不能动差很多吗？对呀，哈，冠莹，你问到这个核心的问题了哈。那这可以动，就是说，如果今天是麦花臣支柱式的避震器的话，我今天如果比如说我们这样我转个方，车头是这样好了哈，比如说车头这样，车头朝前哈，是的。你如果这一只前后动的话呢，你的后倾角叫 caster， 好就会改变。什么叫后倾角？我们骑脚踏车有没有？骑脚踏车。那根前叉有没有直直往下？没有嘛，一定有点往前，有没有？对，有印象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才可以手放开很帅的骑嘛。因为手放开之后，就是靠这个往前的时候呢，那就是一个后倾角，轮子会自动摆正。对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如果说你这个是要配高速的哈，你就把这 caster 哈，本来都置中嘛，对，往后调，caster 加大。回正力量比较强，这个车开快的时候直径性很好，放双手不会偏来偏去。那如果说今天不是哦，我们车头一样是这样哦，强调一样这样哦。对。然后今天不是哦，我们转横的，然后这样子动，这样子动的时候呢，就变成所谓的 camber， 好 camber， 好外倾角会改变。我们今天如果说你常在转弯的话呢，我们把 camber 加大的时候，过弯能力就会变好。
啊，懂了。对对对，也可以做这样的改装。所以一般换上座的时候，除了品牌之外，大概就是有这些东西可以做一个直接就做升级了。对对对，所以当然我这个车是平常代步的车啊，也不用要求性能太好。有啊有啊，你不是就改好了吗？对对对对对，我没有换这个3D 鱼眼上座，就台湾鸟，然后一样至中的，开就没有声音就没有问题了。所以你的上座换好了之后就没声音了，对，开起来就很好，解决了这样子咔咔的声音。对对对对对。